如何观察中国的政治经济与社会发展？世界各国又是如何看待中国的影响力？而两岸间有哪些焦点议题与新闻事件？深入解析，多面向的透视中国。欢迎收听《这样看中国》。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听《这样看中国》，我是节目主持人黄娟。在武汉肺炎疫情重创经济、中美对抗升高以及香港情势日益严峻之际，中国领导人习近平日前到达广东展开南巡考察。14号当天，他并且出席了深圳特区40周年大会。新华社15号为习近平这次南巡做出了总结。报道说，习近平在广东考察时强调，要以更大魄力在更高起点上推进改革开放，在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新征途中走在全国前列，创造新的辉煌。这是习近平主政以来第3次南巡，大家不免会把他的这次考察和当年邓小平的南巡做比较。不过相隔28年，2次南巡的国内外环境和政经形势都已经出现了重大变化。怎么看这次南巡的背景和意义？今天节目我们访问台湾智库咨询委员赖以忠先生，为大家做进一步解析。赖委员您好。主持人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是最近习近平南巡引起媒体很大的关注，特别是在10月12号第一天到广东潮州考察的时候，他说中国正在经历100年未有之大变局，他又再次的强调要走自主创新的自力更生的道路啊。那么首先请教赖委员，习近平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高调南巡呢？我想这边应该是有2个意义第一个就是当然那个面对那个美中他们之间的这个全面性的竞争关系，然后特别是美国它在科技以及在经济上面对中国有施加非常大的压力。那当然美国特别指控中国，它在过去很多不管是在智慧财产权，或者是说是在那个不公平的这个贸易的竞争等等那还包括说对美国很多的商标或等等这边的一个掠夺的关系。那所以说美国它现在对中国和中国的经济，包括和中国之间的科技的合作，都开始采取那个紧急刹车的态度。那最明显的就是对华为那个美国它不仅有这个所谓商业实体清单，特别是说有供货给华为的厂商，那美国就会跟这些厂商之间的生意就会出现问题所以说指的像华为这样的公司，它受到非常大的这个压力，而且很有可能它跟美国之间的合作关系会完全断掉。而且这个影响并不仅只有华为而已，还包括其他中国这边出来的比较大型的公司都有这样的一个危险。那所以说在这边来讲，就是那个中国他们认为现在的一个状况，中国很有可能必须要走自己的道路当然他们的表面的理由是因为被美国害的，但实际上美国是认为说，那中国他规劝中国20年，中国什么都不做那现在只是要求那个美中之间中国你对我做的我现在也做给你嘛那但是中国他又不愿意进行修改，所以说会有这样的一个发展。所以说一方面是有这个问题，那2方面我是觉得习近平他选到这个广东潮州这边，对，当然那边离香港也不算太远啦当然有一段距离可是关键是在于说整个改革开放，实际上中国在当时是借鉴香港它的一个经验，然后利用和香港之间的关系，先是那个深圳，然后再来广州然后再来广东的其他的地方，然后再逐步扩散出去。所以说在现在来讲，因为这个日前香港国安法的通过，所以说其他的国家，西方国家对于中国它在香港的作为，认为已经取消了自己本身对1国2制的承诺。那也因此因为香港的这个国安法的问题，对中国有相当多的谴责或制裁的一个动作。那习近平他现在的做法，我觉得很明显的就是说，
他对于香港这个国安法这个部分，他的那个坚持以及他绝对不会后撤所以说准备要承受施行香港国安法之后的所有的代价。那所以说在这次去广东潮州这样的一个讲话，这样的一个南巡，我觉得就是有针对这两个议题包括就是说美中他们之间的那经济上面的那个争夺，然后中国不愿意接受美国的要求，那也因此他就决定要自力更生。那以及因为这个香港国安法，中国他也不愿意对于国安法这边进行任何的这个立场上的修正，所以也打算要跟西方的世界可能要对抗到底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利用那个潮州这边讲出他的话，而且特别是在所谓的习近平南巡，比较有趣就是说在8·9天安门之后，曾经中国那一段时间保守的势力有上来，所以说当时有这个所谓姓社姓资的经济发展的一个争论。对，那这个发展是到了这1992年邓小平他在那深圳的南巡讲话之后后来那个改革开放这个路线得到持续。那原来之前就像陈云那样的一个保守派经济学家这个理论就开始落居于下风。那但是在28年之后，习近平再次的这个南巡，他所代表的意义却有点像是说把那之前的和外面接触的改革开放路线要进行改变。但是他的理由是说，因为西方的国家畏惧中国的强大，所以不要跟我们交往了，所以我们现在要自力更生他的理由刚好是这样。28年前邓小平是说中国要勇敢的跟世界接轨，28年之后是说中国要勇敢的跟世界切割那我觉得这个也是相当反讽的。是，刚刚赖宜中委员和我们谈到了这一次习近平南巡的一个主要的背景跟美中对抗、美中贸易战所带来的一个封杀的效果，还有香港因为受到反送中的影响而北京中央在香港推出了港版国安法那这个主要是基于政治上的考量，而最后导致很多的外资因此而退出了那么我们继续来看这一次习近平到深圳去参加深圳经济特区成立40周年的庆祝会那么深圳在过去40年当中呢，它的 GDP 翻涨了1万倍之多那么对于这样的一个成就呢，习近平在14号的庆祝会上强调，这个是因为党和国家的伟大领导、伟大创举才能够带来深圳的这样的一个成就他还表示，未来深圳呢要跟香港、澳门融合发展。除此之外呢，习近平还表示要继续的鼓励台商在当地投资，这里面好像这个喊话的成分比较多总的来看，您怎么观察习近平在这一次的南巡中释放了哪些重要的讯息呢？习近平我觉得他这次在那个从潮州然后之后到深圳的那个讲话，虽然在深圳里面他并没有再去重复有关于自力更生这样的一个字眼，可基本上他在深圳，他虽然讲是说深圳要跟香港、澳门融合发展，但是我觉得他言外之意是要香港、澳门要融合到深圳的发展这里面。对，是的，所以应该是另外一个方向那我们也知道，在2015年，实际上那个中国开始他提到这个粤港澳大湾区的一个发展的策略，那当时就已经那个有嗅到一些讯息，就是说，当你把香港这样的一个基本上是一国两制的地区，他把它经济发展策略里面把它划到粤港澳一体的这样的一个设计里面，那请问在这样状况之下，一国两制那和那个在中国里面就是完全两种不同制度之间，你要如何进行融合发展？那个法规之间要如何的去能够 harmonize 就是和谐化，然后能够无缝的接轨，这些都是非常重大的一个工程。如果说没办法那样做，那是不是你就要取消一国两制？实际上当时已经有一些人有嗅到这样的一个很不寻常的讯息。那当然那个原来一开始像这样的一个疑虑那被很多人嗤之以鼻，或者是认为这些就是反中势力杞人忧天等等。但是等到那个2019年反送中的争议，然后到2020年的那个国安法这样一出来之后，要发现中国他要把这个香港取消一国两制的速度实际上是比外面所想的要快，而且他的用的那个方式是直接在人大常委会那个地方。然后我觉得要注意
2015年的这个粤港澳大湾区的这个计划的提出啊，实际上它刚好因为在2014年有关雨伞运动的时候，雨伞运动它的一个很重要的发展的触媒就是2014年8月831号那个人大常委会它的一个解释释法，那个释法和它那个解释实际上就是已经提出一国高于两制，不是一国两制，因为香港认定一国两制是合在一起的东西，没有一国两制就没有所谓的香港的回归，他们的了解理由是在这边，但是没有想到在8月31号在2014年出现一国高于两制这样的一个解释，然后接着在2015年又出现粤港澳大湾区，所以说也的确是有这样的一个脉络，就是说那个跟着这个人大常委会的一个解释之后，然后是不是说他们已经确定了这个把香港融入到中国内部发展的这样的一个策略，那这个策略实际上它的最重要的先前条件就是重新解释一国两制，然后把一国高于两制这样的一个定位把它立出来，而且在宪法的位阶。那当然在这个位阶之后，我们也看到后来就是说它的港版国安法，它就是直接透过人大直接立法，而且是透过这个有关于附件直接立法的方式，然后对基本法进行那个实质上的修改，然后达到它的这样的一个目的。那回过头来就是刚扯了这么多，主要的理由是在于说粤港澳大湾区这样的一个设计在那个时候已经是显示了一国两制要走入崩溃的一个先声。那当习近平现在在这个深圳那边所讲的又是沿着粤港澳大湾区这样的一个发展的这个策略格局来讲，所以说应该很明显的就是一国两制会加速的会崩坏，然后那个整个香港和澳门他们的作用就是要来服务中国的深圳，中国的内地，这边它的那个整个发展的策略，而且发展的重心和发展的引擎是在那个深圳这个地方，不是在香港，也不是在澳门。那我觉得那个如果从这边来看，变成是说中国它的所谓的改革开放啊，现在来讲基本上变成是有改革，但是不会再对外开放了。那不会再对外开放的一个状况，那当然他对那香港的重视也大幅的降低。那当然他们会说是因为他认为香港已经他的那个扮演的角色已经不是那么重要了，再加上美国对于中国的所谓的不平等的那个措施嘛，所以才使中国他完全放弃了，或者说是基本上要逆转了原先之间改革开放的一个步调。但是我必须要说，就是像那个习近平他在深圳这么一个具有我们讲说历史重要意义的地方，是因为毕竟那个深圳是第一个先进行对外接触试点的地方，然后也是邓小平在1992年天安门之后来确定那个中国之后是正左经右这样的一个路线，然后那个透过深圳融入以及保持香港的那个一国两制，利用香港它这个地方的窗户它所有得到国际的这个资金，然后造成深圳它那很大的一个的那个发展。但是现在呢，习近平相对于当年的改革开放，它却变成是有改革但是不开放，而且是进一步香港和澳门吸纳到这个深圳它的发展的策略里面。所以我觉得这样的一个发言，这历史上面来看当然是令人感到不甚唏嘘了因为改革开放弄到后来竟然是号称有改革但是完全不开放了。对，而且它变成香港好像是被用完了之后就把它丢在旁边。因为之前是非常需要香港嘛，对，可是现在变成说好像似乎是深圳发展起来以后，香港阶段性任务结束了，那现在那个中国想的不是说是维持香港的繁荣，而是干脆就把香港变成深圳的卫星城市这样的一个定位那这也是让人家看到说，不仅是那个中国他没有遵守一国两制，还在于说中国版的这个一国两制以及现在所出现的一些新的那个发展，很明显的香港就是未来它的衰败会变得非常非常的快。那这是令人感到还蛮难过的地方。是没错，香港在过去几年当中，它的一国两制不断的受到侵蚀，而在港版国安法通过之后呢，又加速了这个外资的逃离啊。在过去几十年中国的改革开放当中，香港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门户，很多的外资是透过香港进入到中国里面来进行他们的投资。可是现在香港这个金鸡母呢，已经是几乎快要被掐死了啊。而习近平在14号的演说当中还继续提到要坚持一国两
港制啊，让内地跟香港、澳门融合发展，相互促进，进而坚持更好的发挥辐射带动作用，为全国发展做出贡献啊！显然这些话是非常美丽的辞藻，但是也看到很多矛盾的地方。其实在习近平要南巡之前呢，中国的官方的媒体其实做出了非常多的宣传啊，这也非常少见，就是很少官媒呢会事先透露习近平的行程，通常都是这个习近平到了某些地方之后呢，央视才会把它给报道出来啊。而这次呢，却是非常反常的、很高调的宣传习近平要南巡，所以大家早早就知道了。而且呢，中共中央也同时公布了深圳发展5年蓝图，希望借此打造深圳成为升级版的社会主义模范特区。看起来似乎充满了很多的希望啊！中共当局是希望能够借此取代香港的意味啊，这个是非常的浓厚的。但是还蛮有趣的，在习近平要到之前呢，股市是大涨，包括香港、深圳、上海的股市都涨了。可是呢，他在14号的庆祝会当天的演说之后，这些股市都下跌了哦。那么这个市场的反应是非常非常明显的。我是黄娟，我们在这儿先休息一下，待会回到节目当中，我们再来继续访问台湾智库咨询委员赖宜中先生，继续就习近平这一次南巡所传达的意要为大家做进一步讨论。稍待一会儿，马上回来。从两岸、国际、历史、文化与财经等角度透视中国的《这样看中国》节目，每周一到周五晚间9点30分到10点在中央广播电台播出。如果您对《这样看中国》节目有任何收听想法或意见，欢迎寄信到台北市北安路55号，也可以透过电子邮件的方式。节目有2个信箱2020@rti.org.tw 或是2020-0203-news@gmail.com。 再次谢谢听众朋友们的收听与支持，请持续锁定每周一到周五晚间9点30分到10点播出的《这样看中国》节目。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听众朋友现在收听的节目是《这样看中国》，我是主持人黄娟。继续为朋友们访问的仍然是台湾智库咨询委员赖宜中先生。赖委员，我们想继续再来看哦，就是很多人会把这个习近平的南巡拿来跟邓小平当年的南巡做比较，而这次的南巡呢，还没开始之前，其实外界有一些想象的空间啊。可是事实上，其实这2次的南巡，就像您刚刚讲的，还是有一些不一样的。无论是就当时的政治情势，或者是中国国力的增长，其实这个前后28年有很大的差距了。其实感觉上就是邓小平92年南巡是把当时保守派和改革派他们之间的一个斗争把他整个那个胜利的标记画在改革派或者起码是开放派，他们认为说要和全世界的经济要持续的融合，透过世界体系用那倒逼的方式来促进中国的经济改革。当然在之前89天安门的这个运动一刚开始的时候，有所谓的就是反关岛嘛，那关岛那个很多有一些保守派就指控说，这是因为改革开放所带来的一个负面的效应，在资本主义的诱惑之下，有很多的共产党官员不管是出于私利还是被诱惑，那开始相当大规模的贪腐，那这个贪腐造成人民对共产党的那个信心的大幅的滑坡。那所以说他们认为这种改革开放对于共产党本身那个它的统治的正当性是会有弱化效果。邓小平在当时的时候，北京他完全不讲话，但是忽然那个人冲到深圳，然后开始讲话了以后，
然后因为以邓小平他的辈分嘛，那大家就算是一锤定音吧，那大家就没有再继续再去争论。那我是觉得说，其实这次讲到那个习近平、邓小平同样都是南巡，对，可是还有一个短期的这个效应要去注意，就是说，因为那个10月26号，中国就开始开他的5中全会，那这5中全会照讲这一次应该是会把重点放在经济的发展的路线。那在之前，中国已经出现所谓的双循环的那个讲法，内循环为主，然后外循环辅助内循环。那当然是那个就是说，它是主要以内需，但是也不放弃对外面的之间的开放，所以说提出双循环理论。但是这个双循环理论，它会提到以内需为主，基本上就是预期了这个美中他们之间的这个贸易战或者是经济战这边会变得更为剧烈，那个对中国的要求会变得越来越多。那也因此，中国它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如何能够维持不要让美国它的那个力量有介入太多，那同时维持中国能够自己自主控制，来完成它的改革开放的效果。所以这变成是中国内部有很大的一个辩论。那当然那个现在来看，应该就是说习近平透过这次的那个南巡，有点像是在10月26号进行那个经济的这个战略对外发表经济战略之前，有所谓的先放风，然后要去消弭有可能的那批评的这个势力他的这个动员。所以说用这种方式，那个你可以说他一方面是释放出某些这个空气，然后看看外面的反应，那同时也是说是在开始告诫，包括说美国的在内的一些西方的国家，你和中国之间的那个生意以及和中国之间的那个往来你应该要去注意什么样的那个事情，中国会希望你注意什么样的东西。那我觉得在这一次的这个发言里面，实际上是相当程度有点像是为了这个10月26号经济发展的那个策略上面那应该要怎么走，有点像是为他想要去立锚的一个作用。是，就像刚刚您提到的，邓小平以他在中共元老的这样的一个辈分一锤定音把这个路线的争议呢就此画下一个句点，然后呢就是大家一心一意的闷声发大财。但是在28年之后，中国却是面对以美国为首的全世界的围堵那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中国还可能像当年那样得到经济发展来自于全世界那么多的助力吗？而且刚刚我们也提到，习近平在今年以来已经好几次提到所谓的双循环，其实更强调的是内循环，在的都让我们看到说北京当局已经感觉到全世界似乎不会再给他那么多的机会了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怎么进一步的推动改革开放呢？我觉得其实那个中国它大概2008年金融海啸之后，它开始对自己的国家的经济实力不管是正确还是错误的认知它已经有一个比较强大的自信，而且也认为那个西方资本主义国家也并不是没有弱点因为金融海啸就可以看得很清楚。所以我觉得现在的那个辩论比较不是说在中国来讲我们是不是还要继续对外开放，而是说中国经济发展他们现在要走下去的时候，你和外界的之间的关系应该要做什么样的调整我觉得他们的那个现在的思考会是在这边，因为毕竟中国在当年在进行改革开放的时候是非常需要外面的任何的刺激，包括外在的资源可是现在中国变全世界第2大经济体，而且有些估计认为中国继续发展下去应该可能很快例如说大概在10几20年之后就会变成全世界第1大了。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你说呢中国他会非常在意西方国家对他的一些态度，那有的人就会认为说现在可能已经不是这个样子。那所以说中国当然如果说是因为对西方国家他们之间的交往没有太大的兴趣或希望，反过头来认为自己国家本身它有办法产生以及制造足够的中国它需要的这个广告或者是西方的这边的产品等等那从这个地方来看，就是说中国现在因为它对它自己的这个实力的估计和过去非常的不一样那所以说它的态度也就很明显的不同。那这个不同到底是出于过度自信，特别是2008年金融海啸之后
候，中国他就开始相信中长美消，美国他势力在下坠，中国势力在上升，只是在于说中国要注意在上升的过程，不要这个让美国发动预防性战争那让中国还没发展起来的时候就进入战争的循环而那个败北。基本上来讲，就是说中国他的那个想法现在的确是他认为美国是一个衰落中的强权，然后那个衰落中强权可能会为了保住自己的霸权，什么事情可能都会做。那这样子就有办法去解释，就是说中国他到现在以及他对外面所创造的说法，一直是在于说，不管是川普这个人怕会选不上，所以要做什么事，或者是说拜登为了要和川普竞争的对中国强硬，所以拜登他也必须要非常强硬就是都充满了这样的一个逻辑。那这个逻辑往往就是认为说，他把那美国描绘成这是一个缺乏自信、胆小然后在衰落的一个国家。那和那中国则是一个在崛起，然后很快就会变成老大这样的一个力量。那也因为这样力量大到这个程度，所以使得中国没有人能够容忍或者是能够接受美国对他的那个挑战，他会把美国的挑战视为就是说是美国担心中国会超越他们。是啊，就是美中争霸论。所以这是这一整套的那个逻辑的说辞现在在中国基因里面相当的这个盛行。那也因此我觉得说，当习近平他在提到所谓内外循环理论的时候，实际上如果说很多经济学家他是不太能够接受这样的一个讲法。但是习近平会这样做，就是我就是要跟你对抗到底嘛。我不愿意接受你的这个任何的条件我也不想因为你的要求而来做一些那个修正。那在现在来讲，可能有一些知识分子他因为前述的就是说认为中长美消以及之后整个发展里面那个中国对自己的自信，他会转而去支持这样的一个说法。但是我讲说，其实那个在这个时候，不管是内外循环，不管是自力更生然后甚至到那个深圳这个地方把香港的角色、深圳角色来进行对调。那这边这个在短期来讲，我们还是要看就是10月26的那5中的全会到底会是怎么样。是在14号当天深圳的讲话当中，很多的媒体都注意到央视的直播，我们都听到了这个习近平咳嗽的声音还蛮大声的，而且不断的喝水。然后央视为了避免习近平的咳嗽的画面传出来，所以呢镜头都转到了台下的与会者的身上但是习近平身体不好呢，这个立刻就成为世界各国媒体的一个焦点而且呢，大家也发现，其实过去南巡呢，大概通常都有5-6天，而这一次呢，就缩短到只有3天有很多人猜测，这个是不是习近平身体出了问题了，或者是说，北京那里还是要赶快回去那为即将在11月26号展开的5中全会做一个准备。所以看起来似乎是整个情况还蛮诡谲多变的。最后我想请赖怡中委员来和我们预估一下这一次的5中全会，习近平是不是还能够稳固他的地位那在美中的冲突和对抗之下，在中国国内的经济也持续衰退的情况之下，他能够继续的保住他的地位，中国还可以继续的在经济上有一个大幅的发展吗？我想那个5中全会那个这次和那个如果说是在去年在来讲，或者是今年的目标是中国要怎么样脱贫攻坚，迈向全面小康那所以说所有的官员他的那个奖惩的标准都是根据这个嘛但是我觉得今年因为那个我们讲武汉肺炎的关系然后特别是当中国它现在进行整个经济的这个策略的大转变从自力更生，然后对香港的那个角色定位的那个逆转，那以及要进行内外循环那5中全会现在可能会集中的那重点就是在要释放这些讯息。然后呢，习近平他不管是刚才在潮州还是说在深圳这边的那个发言有点像是为了这个5中全会他的这个讲话他在先设定基调对外放风的这样的一个味道。那我是觉得从这个地方来看的话，这次5中全会需要去注意的地方其实还真的不少。好，今天节目非常非常谢谢台湾智库咨询委员赖怡中先生，就这一次习近平南巡为大家做了非常深入的讨论和全面的观察谢谢赖委员。好，谢谢。
我是黄娟，谢谢您收听今天的《这样看中国》，我们下星期同一时间空中再会，拜拜。